空无所空，这个空无所空就是已经没有两边相对了，它是一个绝对的一个空。那绝对的这个空因为它还没有融入到我们整个佛性所以它没有能空所空了，没有能所没有能空所空。那所空即无，无无亦无，这个就把那个一层一层的遣除，把它遣除掉，然后遣除掉到后来就湛然常寂，那个湛就已经进入到我们那个佛性的原始状态，那个湛然常寂感而遂通，那个就已经进入我们佛性的本来状态所以即无所即，又没有两边对待所以那个是我们所要追求的。突然为这个讲不通因为从对待开始啦，对待开始以后去掉就已经进到绝对绝对它有能跟所的微细能跟所的微细最重要是说那个时候我们没有把那个空里面融进我们佛性你只要说到湛然常寂那就有了，可是到那个空无所空那个状态它还是在还没有说佛性融入，还在那个空的状态，一直在展示那个微细的能所能空所空等到那些都减除了以后才进入湛然湛然常寂就是佛性本体了，它已经是有了。所以这个清净经它的或许就讲说应该记得它那个开头两个字清一尘不染，一尘不染，见一念不生。你应该把那个清净这一尘不染，一念不生，把它更深入，你就可以远远一直进入到那个老子所讲的那个状态。好，再说。刚刚有讲到六祖问那个就是慧能计量百思想，然后对境心速起，最后一句无体这么长。那最后那一句是不是刚刚有讲心若旁者，反手徒众，不应生长，就是也是这个意思。那个六祖的意思他是有一点说菩提种马长，是说菩提怎么可以生长？因为菩提是觉嘛，你生长就变生灭有生有灭就不是菩提那个六祖的意思说种马长，菩提种马长，菩提不能长，不能生长，是这个意思。它跟这个不同。它跟这个里面讲的你住在已经住在那个状态就不变化那就不一样不一样角度在不一样的角度。这个地方有怪怪。还有吗？还有3分钟。用一个教导世间人的方法来教菩提是日常。菩提这么长，怎么长这是可以可是效果不很显著你一直放给他听的话他会熟悉熟悉因为在我们都还没有空白一片白纸的时候你一直给他吸收这个最上乘佛法，那是很理想，因为他已经会吸收，但他还有办法去分辨。不过伊的佛性会给他吸来，吸来那假如说是每次又有修那更理想很好的方式。还有，请问讲师，正见是没有起心动念，正念也是没有起心动念，请问正见和正念有何差异？好，因为我们要了解到那个正见正念的都是八正道里面他或许就讲
只要我们这个一念不生，都不要有念头，那个就属于正念，我们正确的念头啦。然后正见就是佛的正知正见啊。然后我们都没有念头的时候，那个就是我们佛性发挥出来正知正见啊。所以那个正见就是我们要了解说，我们为什么当众生，就是我们的知见已经是众生知见，不是佛的知见啦啊。所以我们要走入佛的知见啊。所以佛的知见就在我们没有念头的时候，全部呢都这个万念都放下，一念都不生，那个时候就是正见所以跟那个正念它意思是一样，只是说那个我们一般讲正念是在讲我们都放下所有念头你讲正见是已经到佛的那个正知正见已经在佛的领域了不同的那个角度。搞完嘞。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先贤，大家好。不学三道天师的老天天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前贤给后续会学讲。我们这个过年的时候寄了很多书面资料来。有成佛之路，有永嘉大师正道歌，有信心明，有楞伽经开列，有维摩诘经，我真的看不完了。有的蛮深的，像那个楞伽经开列跟那个维摩诘经那个是比较深。成佛之路还有那个三宝谢谢你这都比较浅，比较白话那我们呢了解说研究就是要透彻了解我们真理都透彻了解了，然后我们修起道来就会很容易头头是道在怎么样的生活状态之下都是在道中就会生活得很理想那我们可以活在当下也都是在中道之中所以就可以直接让我们成道成佛一世修真的可以一世成不用累积以往都是要累积到够的时候我们才能够成道成佛。那现在呢或者说时机不同，现在上天大海普渡让我们可以不是从凡夫地一下子呢到达佛地只要我们肯努力都可以到达只要你看或学所讲的所写的这一些呢你就会有信心可以成道，可以成佛我们是大家互相勉励啦因为或许就想又过一个年了，很快啦我们一生也这样很快就会过去了所以要把握能够修的当下我们赶快修，把自己的一些脾气毛病贪嗔痴都去掉。这个呢不困难，只要我们了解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些脾气毛病贪嗔痴很容易去掉。那假如说我们没有了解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一些脾气毛病贪嗔痴很难去掉非常困难。那因为我们进入佛性了以后这一些都不是佛性里面的东西，所以就很容易去掉非常容易因为我们当下都活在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这样的那一些脾气毛病贪嗔痴自然呢就没有了就去掉了所以我们互相呢大家勉励
就能够呢成道成佛，就是我们所追求、所希望的。然后我们呢就回来讲啊这个涅盘经，那各位本那个维摩诘经啊，因为以前我们拿的是本文呐，或许在旁边写那个小字的字解。那么现在这一本啊，是全部从头到尾啊，全部重写啊。你看到那个红谷山相集啊，或许就把它写作两座山在打架，就很活泼了。所以那个维摩诘经啊，或许开头就说，学讲佛经有28年，这一本维摩诘啊是最难讲，因为它意境太高，就开始讲说不以三界啊现深意，然后啊不以道华而现凡夫事，这个很不好解说了。那我们先呢培养那个认识，先培养我们道学，然后啊我们这一本这个涅盘经讲完了以后啊，再来讲那个维摩诘经。各位讲说有空的时候可以呢事先来看，已经或许都解说了，都已经写下来，整本了全部都解说下来，所以讲的时候啊，我们就按照哪一本来讲，这样就容易进入状况，不然或者在想假如说我们都一点也不了解啊，那个讲解的可以说没办法，你讲你的，等一下我说我的，所以就先这个我们研究一些别的这个佛学，然后我们都累积那个根都够了，然后再来研究呢维摩诘经，已经书都印过来了，各位呢可以拿回去看，很多了，我们拿过来花都来不及花，这本的我们手上大概花2本嘛，一本那个成佛之路，这个大家最希望能够成佛，成佛这个怎么走啊，成佛的道路，还有一本呢信心名，对我们自己呀，要有信心，所以这一本里面的那个三祖生产，因为他没有出来完成度化众生，他那个朝代二祖就交代，赶快躲在深山，不然皇帝会杀修道人，所以听说你修道就抓去杀，所以那个二祖交代三祖生产说，你赶快躲在深山，把这个道脉能够流传下来，不然全部杀光了没有人传了啦，所以这三祖都没有出来完成跟众生结缘，就在深山里面，因为全部的时间都在深山，就写信心名，所以他的信心名意思就很深，一个字就代表很多意思，他把全身一生的精力都投入写信心名，所以我们看的时候就是要了解说不要忽略一个字，他或者讲说也把那个每一个字都解说，从那个三祖所讲的我们来看，我们来修，决定成佛啦。信心信心不二信心，相信自己就是佛，很容易就可以成了。那这个永嘉大师正道歌也是一本很大本讲说的很白话，歌有拿到吗？有的没有的有了我们都有寄过来，这个比较有深一点，还有那个楞伽经开列，那个是释迦牟尼佛对菩萨讲的经，
那楞伽经。那本来呢，达摩祖师啊，到我们中国来，只有带4本楞伽经啊，要来中国传，说我们中国很适合，因为那个朝代啊，大家都在修道，都很努力的潜心在修道，所以他说这个用楞伽经啊，很适合。可是到五祖的时候啊，他就说意境太高，所以啊，把那个楞伽经换下来，换金刚经，所以往后啊就流传金刚经，楞伽经就没传了啦。那我们要了解像说要怎样才一个是修道人啊那个就在那个楞伽经，各位都有印象吗？过一个年拢袂记了啦我给慢慢复习。然后这个五祖啊说这个太深了，尤其他讲那个忤逆罪啊，那个忤逆罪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和生恶心诸佛身血，那个佛都解说不一样啊。他说杀父啊，杀掉无名；杀母啊，杀掉贪爱。杀父杀母，你看你把无名杀掉，把贪爱伤到佛的程度了。跟我们凡尘所流传的完全都不同了。那个就在楞伽经，或许也有讲过了，只是把它抽出来讲。那2个地方啊，都是抽出来讲。那现在呢，就是把那个概类，楞伽经概类啊，全部啊都把它呢，这个比较重要摘录下来，也把它解说。这样呢，我们有一个认识，对那一部经啊，也有一个认识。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一些呢，都是要帮助我们进入修道的轨道。我们修道要这个样子啊，就能成就。所以希望呢，各位都有这一些呢，都有。了解说我们都会放在后面都鼓励大家拿那个金刚经DVD、CD、MP3，我们都有做成整套。上次或者都要的就可以拿。因为数量多了，我们就放在一个地方，结果可能不会发生作用了。一定要拿来看、拿来听才会发生作用。所以鼓励大家都拿。我们北部会在做把那个金刚经的DVD、CD、MP3 整合，连书、连大乘金刚经论全部都一起。这样研究的话有一个系统，容易了解。所以我们已经研究5年半，半年到6年了。不近才开始第一堂课在讲。你要讲多久啊？我们都很忙嘞，还记得吗？忘了或者说要长期抗战，真的抗战，长期抗战。一讲下来5年半，5年半。然后我们回想一下，还没有听跟听了之后有没有差别？绝对有差别啦。我们还没有听、没有研究之前我们对成佛真的是希望，希望成佛。你研究了以后能不能成佛？我可以成佛，时间早晚，你看差很多。真的就是这样。因为我们没有研究不知道是什么样成佛，是哪里会成佛。那我们研究以后说原来我们透彻了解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
那个成佛就是那个佛性本体成佛，我们已经了解它整个轮廓，而且已经进入领悟然后用在日常生活，那真的就已经摸到根了，成仙做佛绝对可以时间早晚纵然没成也没关系，我们已经在性分里面种了佛的种子一定呢可以成就所以我们了解说研究对我们帮助很大所以各位都可以看这个成佛之路。这个成佛之路它是在北部佛堂，那或许也没有准备讲这样是有一个讲师他问他说我们求道不是已经得到性理真传吗？不是已经都可以成佛吗？就是这样或许才讲成佛之路啦。我说是没错可是我们有没有做出来我们得到性理真传，我们有没有从性理真传里面来坚持？或许都讲我们921大地震一贯道吃钱之力是最多那个时候中视也现场实况转播，而且那个主持就是每一个单位去帮忙那个救灾的都有派代表去给那个主持人访问一贯道也派2个电话师，那个主持就连看不看，或许真的来过了。我讲那样呢，你看我们给社会的一个观感，对我们根本就不存在。我们这个一贯道不存在，你看多么伤害人而且我们因为有研究烹饪班，所以煮的是最好吃的。各单位那个煮的后来灾民都不吃，就煮一贯道煮的好去吃，好吃到整个都各单位都摊了啦，就剩下一贯道再吃给大家吃，吃给灾民吃你吃了太便当了，都一直无限量供应那个真的都是吃钱吃力你菜拢规车载来，不管是买还是家己种的拢用的发财车规车载来，然后你煮饭一定要一直轮流啦，迄人脾气的你煮几顿你就挡袂掉啦佫拢迄举迄大机电视迄大鼎炒迄无靠有力的我哪无法哩你煮几顿你就投降你看咱安尼长期供应，安尼直直煮互食，煮到大家拢已经自立自强唔免的时阵我们才收摊，都是这样的。你看那个真的，我们把那个精神我们修道的精神都发挥出来不沾名沾利拢无默默的为灾民服务，就这样竟然那个报道出来，我们可以看得到是这个现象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发挥这一种精神是我们所希望的不要名不要利只要利益众生这个是我们要发挥的我们在生活之中我们都做到只是我们在某些方面给社会诟病真的有话让他们说了，最大原因家庭没照顾好都佛堂的事重要，家里都放着，这个最让社会诟病我们要了解这个千人老千或许都在他们大德者身边，他们从来也没有讲过把家里放着不要照顾佛堂，从来也没这样说。可是我们后来怎么会传那个开法会的众圣亲凡圣就是佛堂，凡就是家里结果你看都我们呢
要顾的根本啊都没顾。哦，老前人都一直讲，哦，你修天道由人道做起，人道要圆满，你人道圆满，天道就可以到达。你人道没有做好，哪能够达到天道啊？所以或许在老前人身边，老前人都一直这样讲。只要你见老前人心的话，老前人会问啊，父母亲求到了没？兄弟姐妹求到了没？你看非常重视啊。就是我们整个伦理，家庭的伦理啊，都非常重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定要圆满，不能说哪一边重哪一边轻呐、你都全重视，家里也都我们要了解圣就是佛性啊，凡就是现象，现象都是完全是啊，然后我们佛性啊都是圣事。所以啊，家人也有佛性啊，你重视他的佛性，也要把他们度成佛啊，也要他们修成佛啊，这样就圆满了，圆不圆满？很理想对不对？希望不希望做？咱拢无够，有想要做啊，也无力。所以要了解到了我们只要把家人都照顾好了，我们没有后顾之忧了，家人都在背后支持你，支持你修道，支持你办道，那办起来了，我们就非常有力，所以我们就追求圆满。我们讲到哪边了？第几页？44我们才讲到44哇，还这么多嘞！没关系，我们主要呢就是要给真理。44页的哪一边？善男子，譬如圣管这边啦，哇，都44页开头这个释迦牟尼佛这个或许看跟谁讲的。